大家好，我是麦克，今天跟大家来继续分享赛斯书《健康之道》第2章的第4部分。那在这一部分呢，是由几个小节组成的。我们开始第一部分。那这一节呢，是1984年1月30日星期一下午4点35分。罗上来就说，今天上午我打电话给我们的律师，而对几件事获得了必要的确认，就是对捐款1万块钱免税额等等。他同意我为基金支票下另开一个分开的户头的想法，他也向我要了改变10项的副本，以复制成档案，而我也加了莫德的信的副本。今天上午我进行《梦进化与价值完成》这本书，并且我也对自己要寄出给我们钱的人的信很快的打了一个初稿。那今天一上午他干的事还不少。当我离开家去330病房的时候，气温大约在华氏32度。虽然真的房间变得很冷，没有暖气，而他说有个职员已经通知了保养处了。他吃了一顿很好的午餐，预报会有雪，在2点半开始下。在我们的南边有一个比较大的暴风雪，我希望到晚餐的时候这个暴风雪没有变得太大。3点，珍涂上了口红，然后短短的照了照镜子。我处理信件，一位保养人员来了，找不出暖气出了什么毛病，他去取工具了。当他在房中时，珍必须被遮盖起来，但今天有一会儿我没有听到他对此有什么抱怨。尚恩量了珍的体温98度3和脉搏。3点55分，珍开始读昨天的课，做得差强人意。他在4点05分时被戴安娜打断。戴安娜量了他的血压102和64，很不错。他在5分钟后看完了，结尾时做得较好。4点15分，林给珍点了眼药水。10分钟后，珍开始上课，说在他开始之前，我们被示意肝和洋葱相当强烈而美味的气味从地下室的厨房经过电梯通道，横过走廊，穿过我们的门而来。食物的气味常常以那种方式飘到我们这儿来。现在我再次祝你们有一个美好的下午。这时候赛斯已经过来了，他们说赛斯午安。然后赛斯说一节课不论多短都有助于加强治疗效果加强治愈效果。然后赛斯接着说，内在的进步是在发生的，那是尚未在实际身体动作上出现的，却的确很快开始以较轻松的动作显示他们自己。他说真的内在改变在发生虽然表面上看不出来，但是以轻松的一些动作展示出来了。再一次的，鲁伯了解到他的不耐烦现在是治疗过程的一个精神和肉体上的自然面向，是很重要的这一点很关键。珍以前是对自己的身体恢复特别慢，是不耐烦的，而以前他是非常讨厌自己这种不耐烦。自从赛斯在前几节课告诉他要和不耐烦做朋友这个观点之后珍对不耐烦开始放下了这种偏见和执着。这里头赛斯又再次强调，其实这个不耐烦是他真身体的一个自然的面向而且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不用去排斥它抱怨它甚至愤怒鲁伯整个的改善情况都使得他预期甚至更大的改变当然这混杂了很强大的汹涌的欲望，而那个欲望的释放是极重要的。什么汹涌的欲望？就是想身体恢复的这个汹涌的欲望因为现在他真的想要正常的走路了他想真的正常走路，这种愿望非常强烈，并且愿意，不仅仅是愿意放弃过去挡在他道路的任何恐惧和怀疑就真下了决心了不止决心一定要彻底把他这个恢复过去的那些旧的信念，挡在他前进道路上的任何的旧的信念，主要是恐惧和怀疑，把它通通去掉。那就是
我为什么强调一个新的开始的原因？因为他从此将从那个观点结构他的生活，一个新的生活从那个新的观点开始新的结构他的生活，就是构建他的生活。而他之前一直在用他残余的旧有的信念还在构建他的生活。然后赛斯再次说，我也许会也许不会回来，再次的按照我说的那些节奏，但要知我就在此，并且是可以接近的。这是赛斯每次结尾都会说的话。他说，赛斯谢谢你，在4点41分，虽然这节非常短但我却认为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节。为什么？因为它是一种新生活起始的一种信号。他们把赛斯的这节课当做一种新生活开始的信号，非常有趣。他提醒了我赛斯多年前讲的一些话，当真热烈的摆脱症状的时候，他会做到。我从未忘记那个概念。我想他从来没有忘记那个概念就是真只要有强烈的想要摆脱那个状况的时候，它是可以摆脱的。我想今天的课显示真是达到了那个热烈欲望的顶点或者是非常接近它了。他应该补充到，他们亲爱的朋友比尔佩基和加拉格昨天晚上相当晚来看针，并且带了一瓶葡萄酒。他们3个人接着喝完了这瓶酒，真是既惊讶又感动。我也该补充，苏就是他们变得熟悉起来的护士助手之一，给我们看了他的2个年幼的儿子的照片。为了许多理由，那些令人惊喜、那些令人喜爱的孩子打动了我。部分因为赛斯资料，而部分由于我认为在自己的年纪已经65岁了，这时候的罗已经65了。我开始越来越欣赏为人父母的真正创造性行动他开始真正欣赏了为人父母真正的创造性行动。我发自衷心地告诉苏，他的孩子很棒，真也有同感。改天如果赛斯评论我自己为人父母之进化中的看法，我会很乐意，因为罗和珍是没有孩子的。然后他在65岁的时候突然有了一种对孩子的对这种的喜爱这是他年轻的时候都不曾有过的这是他很乐意看看赛斯怎么评论他他这里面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就是他被那些孩子令人喜爱的孩子打动了罗，部分是因为赛斯资料的原因很有意思。有很多是因为孩子本身，还有一些是因为赛斯资料。为什么会因为赛斯资料呢？那我们后面他会继续介绍这块这个下午下了大约2-3英寸厚的雪，现在我可能得在车道上铲一会儿雪了，开回家没问题。这一节就结束了非常的短，但是暗示了真要开始一种全新的生活了。1984年1月31日，这一天是星期一下午4点30分。昨天晚上真没有打电话来，他说戴比哈里斯去看他了。昨晚在我打好昨天的那节的字之后，我铲了很久的雪道上的雪，因为雪很大。那是很久以来的第一次他很久没有铲雪了。我感觉到老的恐慌又回来了，这一点非常有意思在他65岁的年龄，在持续的铲雪是非常累的过程中他对老的感觉的恐慌又回来，他感觉自己的身体在变老。当我到床上的时候，他已经消失，却交给我却交给他什么？有时候老的想法与信念之不易根绝。罗说这种老的恐慌和想法不是那么轻易能够根绝掉的。今天早上我铲了雪道的其余的部分，而感觉好了很多不再有对老的恐惧了。虽然一丝丝在喉咙里的感觉又回来了一下子，
在喉咙里的感觉是什么？就是在他铲血的时候，他的呼吸或者他的这个需要的氧气会很多嘛。在这个清冷的寒冷的冬天的早上去铲血，那个冷空气对喉咙的刺激，会让他有一种喉咙发甜的感觉，而这种感觉是让他有一种好像身体不够那么强壮的感觉所以说那种老的感觉又回来了一下子但是比他昨晚已经好了很多了。昨晚我有一个相当栩栩如生的梦，在今天的课开始前，我描述给真听。我梦见我在一个汽车经销商那儿买了一部新的，看来像是跑车的红轿车。这个经销商为人并不亲切或讨人喜欢，比我年轻，他常常咒骂。我相信我责备了他1、2次。在挑出我要的车之后，我离开去取钱。当我回来时，我看见了一家5口，父母与3个孩子坐在车里，正准备开走。那讨人厌的经销商告诉我，他将卖给那一家，而留了一部一模一样的绿色的车给我。我真的对他很生气，并以明白的话语指责他。我相信我威胁我要告他，如果我得不到他答应给我的车的话。我得到了那部车。我看见那有孩子的家庭站在一边，安静地等着，戴着帽子，穿着外套等等。他们看来是和气的普通人。我进了我的红车，梦结束了。这是罗的一个梦我没有吃午餐，因为林给一位护士安排了一个惊喜的生日宴，而邀我分享食物。我在12点40分抵达330病房，却仍得到1点半却仍得等到1点半餐盘才来。那食物非常的可口，珍和我分享。不过草莓蛋糕却是不可置信的甜又腻。当我走进330病房的时候，真正低低的对自己唱歌。他要我马上替他翻身，因为他早些做完水疗回来以后，从10点半就侧卧着了。他说他有一整批的老歌可以唱给自己听，并非苏玛丽苏玛丽是他唱的另外一种却是老的备用歌。他知道其中许多的曲调，却很少知道词和名字。他吃了一顿好午餐，我也一样。珍给了我一袋没有去壳的花生，让我带回家给松鼠。2点30分，珍吸了一根烟。到3点时，他开始读昨天的课，停顿了几次，做得还好。我处理信件，同时他在3点14分结束了。我告诉他，昨天我从我们的出版社得到了有64封信的一个盒子就是读者的来信3点55分，在吸了另一根烟之后，珍再读了一遍1月29日的课。这次比他今天早些时候做得好得多。他在4点13分顺利结束。当我们谈天的时候，以及当我回西亚写这些注的时候，我突然开始了解昨晚的梦。那个车代表我旅行过的心灵那个红色的车代表他的旅行过的心灵。那个家庭代表一般的美国以及日常的信念那个家庭代表了一般的美国和日常的信念那个车代表他旅行过的心灵。那是我所排斥的罗是排斥一般美国的主流的这些主流价值观的。借由要求我想要的红车我坚持走自己的路，这是他自己的感受，并以我自己的方式走自己的路。开一辆红车，在他这个年龄确实不是一个这个随大溜的行为，表示他的特立独行。那个经销商可能是我，可能是他的一个表示，说出了我自己对社会的怀疑和冲突因为那个经销商不想把这个红车卖给梦中的这个罗，其实就代表了经销商对这种不符合社会主流价值观的特立独行的这种方式的一种不接受。所以说罗说那个经销商
其实是他的一个象征和化身，是他自身的象征和化身，因为他对这个主流社会的一种接纳，对这个老年人开红车这件事是一个不接受的啊。真想我是对的啊。附带的说，最近几个月来，我对诠释我的梦好像有了好得多的结果。现在我做直觉性的链接，在那以前的岁月里头，我仿佛看不透他自己的梦。但最近几个月，他突然有了直觉和灵感啊，他对梦的解读完全凭直觉的。赛斯真的赛斯之声音非常好，和昨天一样。不知是什么神秘的理由，330房间的暖气又好了。因为真说昨天没有人来检查它今天没有人来检查它，而昨天那个人并没有能让这个暖气重新工作。窗子足足打开了1尺，但是房间仍然很热暖气神奇的好，谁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赛斯就来了，赛斯说：“现在我再次祝你们有个美好的下午。”他说短的口授，他说什么？他说这个乐观也反映在生命的许多其他的领域里。他在前几节谈到了一个乐观是我们生命的反映在我们生命的各个部分各个领域这是乐观是我们的基调，是我们的底色它会反映在生命的各个方面他接着说在其他方面上也是一样。他这里面举了几个例子，一个是许多鸟类在它们奇妙的迁徙里展示出一种令人惊讶的乐观这鸟类会有一种惊讶的乐观。旅行千万里到遥远的海岸，事实上几乎真的是在靠信心飞翔，忽略所有的危险，不为怀疑所困，毫不迟疑，只是稳稳的飞翔他说鸟类飞行千万里靠的就是信心，他忽略所有的困难根本就不去想这些，他只是稳稳的飞翔中间会遇到天气的变化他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明天是不是有暴风雪也不用担心一路上的危险对，如果你对这个迁移和这个鸟类的迁徙和飞翔感兴趣，有一部电影叫《给我翅膀》，好像是是一个法国的电影，特别的好看我希望有家庭的有小孩的家庭，父母都要带孩子看一个这个电影叫《给我翅膀》我们在我们的这个电影解析、电影赏析里头带着大家已经看过了。鸟族不问气候是否有利，风是顺还是逆，它只飞向自己的目的地。即使有些鸟的确掉落或者死亡，这完全不会阻碍或者颠覆其他鸟的信心。这是最大的信心他在指出他的这种乐观表现在具体的迁徙行动上，是这样的一种行为。我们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也是一样，我们是否会受到阻碍，就动摇了我们的信心；我们是否会遇到了困难，就动摇了我们信心。我们对信心是持一种什么样的态度？包括我们同行的伙伴掉队了，我们的同行的伙伴遇到了困难，我们是不是能不受这个影响，坚定自己使命必达的这个信心？这是我们所有在现实生活中做事情的人应该考虑的。而这种乐观，它是忽略了眼前的困难和事实的。就是我们在做心灵家园的这个过程当中，也会遇到很多的困难、挫折、挑战，但是我们从来不会动摇我们的信心。我们与全球几百位上千位的共建者共同见证整个心灵家园建设的这个过程。这个过程一定不会一帆风顺，一定会遇到各种各样的机会、挑战，
而这些我们都把它当作我们成长中特别丰盛的礼物，因为每一次挑战，每一次困难都能促进我们成长。凡是不能打败我们的困难，都一定会助我们成长。所以说这个点啊，就是赛斯在这里头再次强调了，而这样的一种乐观、对信心、对目的的执着和肯定，是发自内在的，每个生物都天生具有的乐观的一种表现，就是无可救药的一种乐观，不论怎样都是乐观的啊。接着他说，君王蝶是一种特别大的蝴蝶啊，他说你可以看到，可能是世界上最大的蝴蝶了啊，特别好看啊。在他们了不起的迁徙里啊，一个蝴蝶迁徙，你想想，那么弱小的翅膀啊，虽然是蝴蝶里比较大的，但是还是非常弱的啊。它要在这种飞迁徙，大概我不知道多远啊，你们可以查一下。这种蝴蝶的迁徙距离也非常的长啊，几百到上千公里。它常常飞向他们自己从未见过的地方，然而却会到达他们的目的地。他从来没有去过，但是他却能飞到那里啊，不知道怎么飞到的啊。在所有这种例子里有非常多啊，都有一种天生的生物上的一种信心。如果你看过非洲的这个角马的大迁徙，他们要经常跨过一些河，而这个河里面有很多的鳄鱼在那里等着，专门去吃过河的角马。有一个纪录片拍得非常的精彩，在角马过河的时候啊，是哪一只角马给了这样的信心？他们能看到鳄鱼，能感觉到水里这种死亡的气息，不是河水的恐惧，是河水里有好多条鳄鱼在那里等着他们，就等着他们跳下这个水。但是最终这些角马仍然会战胜他们的恐惧，他们仍然会像我不知道怎么说，像一队冲锋的战士一样啊，毫无畏惧地冲过这条河。虽然很多角马会被鳄鱼吃掉，会被鳄鱼吞下啊，但是他们的同伴的倒下并不会阻碍整一群的角马齐刷刷地跨过这条湍急的河流，冲向对岸啊。这是另外一个纪录片的场景啊。我希望大家如果对动物世界和动物迁徙感兴趣啊，可以看到很多很多这样的例子，包括鱼类的洄游啊，包括加拿大的这个鲟鱼，或者是叫这个从海水逆流到这个淡水河一路逆流上去这种可以看到很多很多精彩的这种画面，红色的鱼一片一片的，这种例子非常非常多它都是一种天生的生物上的信心，就是我们人类也有。我们人类在远古时期从一个地方迁徙到另一个地方不论是在远古时期还是现代人类，我们都有。最典型的例子就是我们口熟能详的这个玄奘西天取经的这个故事。一个人在国家不允许出国的前提下偷渡出国境，面对茫茫的未来这一路上不知道会是怎样的这一路他怎么去面对？语言不通没有资源，不知道目的和方向的前提下，他怎么能实现达到最终能够把真经取回东土大唐的这样的一个愿望？对，他是充满了信心，他没有丝毫的怀疑。对，这是与生俱来的那种勇气和活力，那种生物上的乐观，它在人类里也是一样的作用它不仅在动物上，它在人类里也一样作用，激发必要的身体上的反应。只有当那乐观被严重干预的时候当那个天生的乐观被严重的干预的时候，肉体的机制才会出问题。
这里头记住，我们身体得病的，赛斯说出了他的一个原因，就是我们有与生俱来的乐观，但是这个乐观被你的信念或者被你自身的干扰，这种天生的乐观不能升起的时候，你的身体就出问题了。开始，只要这种信心和乐观还在，你的身体就不会出问题。不过，即使在那个时候，所有的生物都是被那与生俱来的礼物所护持的。那内在的安全感不仅推动生物朝向生命，也还安全地指挥他们经历肉体生命，并通过死亡的门户。对，他说那个内在的安全感不仅推动生物朝向生命，还安全地指挥他们经历或者就是经历肉体生命，并通过死亡的门户。就不仅在你活着的时候能让你好好的健康的生活，在你面对死亡的时候这样的一种乐观和信心，也能帮助你度过死亡你特别恐惧的这个门槛。然后他接着说，赛斯说评论你自己对你的梦的诠释做得非常好。他对罗说，谈到了他所有的重点和意义。他指出你不被你们社会弥漫的那些传统的信念而缩减的信心。我也许会，也许不会回来，再次的按照我说的那些节奏，但要知我就在此，并且是可以接近的。赛斯肯定了罗对自己梦的解释是非常对的。然后赛斯，谢谢你这是罗说的。4点43分，在我读此节给真听，我说我忘了请赛斯评论这些日子我对亲职的感受，就是父亲的职责的这种亲职为人父母的这种职责的感受，尤其是昨天，当我看到他的这个护士助手苏的小孩的照片时所感觉到的。然后我告诉他有关昨晚我由科学新闻上剪下来的文章，关于动物、鸟类以及蜜蜂在他们脑袋里带着他们地域地图的能力，非常有意思。我也记得不久前看过谈君王蝶迁徙的文章，但我怀疑我能否很容易地找到它。在祈祷期间，当我准备离开时，珍和我谈到有关他的腿、动作等等。他于是说，他由赛斯收到一些东西，意思是我们每天都应该尽可能的活得无忧无虑而让未来顺其自然在此我可能没有完全或者正确的引用他的话，因为我没有写下他告诉我的话。他读过此节后，如果有必要可以加进一些资料，而我将它放入昨天的课。我很好奇他说了什么就是我们每天都应该尽可能的活得无忧无虑，而让未来顺其自然。他觉得这个话可能还有更准确的一个表述方式但是这个话的非常口语化的方式，其实也非常容易让我们能理解。好，我们看下一节，这个是1984年2月1日星期三下午4点10分的这一节课昨天晚上真没有打电话来，当我起身时气温才42度。我做了淋浴，吃了早餐，喂了猫，将垃圾桶放到外面，以便我们的垃圾公司来收走，并给2只狗克拉西和黑狗干的猫食。2只狗都属于我们的邻居。当我抵达330房间的时候，真要我立刻帮他翻身，因此他11点有水疗回来就侧躺着了。我迟到了，因为我在邮局停了一会儿。他愁眉不展且害怕，他躺在那儿。你看他现在是这样的状态他躺在那儿，侧边疼痛，他怕是什么严重的事。但当我让他仰卧的时候，他开始觉得好些了，而认为那个痛可能只是胀气。然而他的情绪延续到了午餐后。顺带一句，他午餐吃得很少。当我问他是否在搞他的老把戏时，他说，我知道我在做什么，但那并不代表我不能偶尔乱搞一下他说这个很有意思就是任性一下不吃饭，不好好吃饭
在2点45分，他涂上了口红，并很快的照了镜子。之后，当他吸一根烟，而我处理信的时候，他仍旧很安静。3点半的时候，他开始读昨天的课，以及他的情绪而言，算是做得不错了。他被卡拉量他身体的体温打断了，98度3。4点，在看完那节以后，珍告诉我，他昨晚也很忧郁，而今天早上被他侧边的疼痛真的吓着了，想象各式各种的事。想到我昨天铲雪的时候，我自己恐慌的反应，我也无法多说什么。但我的确说，我们已经倒溜回处理事情的老法子去了。就是他们的信念又回到了以前，对年老和身体开始有恐惧了。而这个时候，他们俩有一个共识性的特点，就是罗在对老有恐惧的时候，有担心的时候，珍对他的疼痛吓着了。早上被疼痛吓着了，晚上他也很忧郁，所以说他们俩有一种莫名其妙的心理上的同时性。现在珍改正昨晚当我离去时，他由赛斯那儿收到的那句话，就是他上一节的结尾说的那句话他从试图回忆起来的那句话。珍说他这句话应该是这样的：健康之道是极为容易的，你可以为未来做计划，但不要为未来担忧，活在每一天我在这儿引用它，除了它是很好的忠告之外，也因为它触发了今天课的开场白这一句话其实解释了很多人说，那我是不是还需要为未来做计划？当然要为未来做计划，未来做计划没有问题，但是不要为未来的计划担忧，不要为那个结果担忧，这是你应该做的。不是说我们学了这些赛斯资料，学了东西就什么都不做，天天以这种所谓的这种顺流的方式无所事事的生活，那个不是你应该保持的态度。你忘记了赛斯一直鼓励我们要奋起而挑战永不甘于平庸，这中间是没有矛盾的。很多人把它视为是一对矛盾不是的这里头赛斯又再次解释了这句话有计划，但不要为计划担忧好好过每一天，每天都要无忧无虑的生活。好，下面看赛斯这一节说了什么内容。赛斯说，再次祝你们有个美好的下午他说赛斯午安。停顿良久之后，赛斯继续他就是这个课开始之前珍跟罗的说的那句话他接着往下说。他说健康之道是极为容易的，这句话做了一个总结做了这一节课的一个总结。它是自然的最容易的做事的方式，然而这自然的精神行为往往理性往往难以了解，因为理性倾向于喜欢于复杂玩耍以及解决问题赛斯说健康之道最简单最容易做的事情不复杂，特别简单，谁都可以做到，但是因为它过于的简单因为它过于的简单，这种自然的这种精神行为是无法用理性去理解的。而我们人最大的问题是，当他理性不能理解的时候，他是不相信的，甚至是不能说服他自己的，甚至是无法升起坚定的信心的，他一定想从逻辑上把它说通，而恰恰是这个部分是说不通的。因为说不通，因为没法用理性去理解，所以很多人对这件事情是持怀疑和不信任的态度的。他一定说有本事你说清楚有本事你给我解释清楚有本事你说服我呀。对不起没有这个本事我没有这个本事，赛斯也没有这个本事，谁也没有这个本事。你相信就是相信，不相信就是不相信这个没有办法。你相信就过另外一种生活，你不相信就过另外一种生活，这两种生活完全由你选择所以说理性喜欢玩复杂这游戏，所以对理性而言，去想象问题的答案就在问题本身内，仿佛是很可笑的
从直觉和灵感的角度来说，当你问出一个问题的时候，答案就蕴含在其中了，答案就在问题里面啊。但是从逻辑的角度来说，从理性角度来说，这句话是非常幼稚和可笑的。我问问题就是因为我不知道答案，我才会问。你现在告诉我说答案就在问题里面，那你不是在逗我玩吗？如果答案在问题里面，我会问什么问题呢？这非常可笑的一句话。但是今天在人工智能 ChatGPT 昨天或者前2天发布了 4.0 的这个新的版本，包括 3.5 的时候，当这个人工智能扑面而来的时候，我们对这句话的理解又更进一步了。在人工智能强大的运算引擎之下，我们真的不需要去知道问题的答案，我们只需要会问出好问题就可以了。换句话说，你只要问出问题，就一定会得到答案。我们用人类发明了这样的一种人工智能的引擎，从另一个角度解开了或者是验证了这句话在理性的角度上来说也是可以被证明的。以前这句话是很难证明的，我们只能在灵性的角度跟大家阐述。可是人工智能解决了这个问题你不需要知道答案，你只要会问问题就可以。人工智能的那种引擎非常的强大，它会给你一个非常全面客观的答案。如果大家没有试过，可以去试一下ChatGPT 的GPT 的这个它强大的人工智能的这种能力它今天还在不断的进化和演化当中所有的自然都展示这几乎奇迹似的简单。最神奇的是它太简单了这种神奇之道、健康之道过于的简单。比如说植物、动物以及所有生命面向都极为理所当然所有生命的面向都视为理所当然。就是你看这个所有的万事万物，它们的繁衍生息都非常的简单轻松，不用费很大的力气一切都是自然而然的不论动物还是植物就生命力的绽放和生长，这是自然而然的事情，都不需要做什么事情太阳会照耀，而雨会下，以对所有生物最有帮助的方式大自然在帮助他们。动物显然不担心明天的天气状况，动物不会担心天气的，不会看气预报既然他们他们不种种子或收集收成，也许真的不必知道明天的天气赛斯这里开了一个玩笑说动物不需要知道天气，因为它不种庄稼，它也不会收庄稼，所以它不会为天气而担忧。但是他话锋一转，他说即便人类种庄稼，即便人类收庄稼，但是你也许真的不需要知道明天的天气。他的意思是说他会给你最好的安排他会给你最好的安排，不用去担心这些事情。而现实中不是的我们对天气的担忧是非常严重的。我认识的很多人每天必看的现在可能好一点，有了各种工具了，以前没有的时候，每天必看的就是7点半新闻联播之后的那个全国天气预报每天分秒不差的坐在那里等着，就为了看一眼天气预报你说有很多人关注天气预报的人，反而是那些不出门的人他不需要出门工作，他也不需要在室外工作，但是他特别关注天气预报。而真正那些常年在外工作的人，常年在外工作的室外工作的这些工作人员，他们反而对天气预报没有那么执着。当然他们出于对工作的需要他们也会有那种设备和装置，在天气发生极端变化的时候会通知他们。但除此之外我看到的他们真的对天气不关心不在意，他们就非常自然的天气怎样该怎样就怎样而那些
从来不扫户外的人，到户外要打着伞，涂上防晒霜啊，穿上防紫外线的外套的时候，这些人天天关注天气啊，你又不出去，你关注天气干嘛呢？很有意思啊。为未来做计划是完全没有问题的，然而每个个人应该一天一天的生活，只关注在当下，不去担心那些计划的结果。我们应当制定计划，但是不要对计划的结果过于的担心。我们应该一天一天的享受当下的生活。肉体只能在现在这一刻反应，担心未来的事件啊，肉体它只关注在当下啊，它不会关注未来的。而你担心未来的事件，或是老想着过去不利的情况，只会令身体的机制混淆，而颠覆了他们在当下的精确活动。他的意思是，你的身体只对当下的环境起反应，但是你非要把未来的可能的想象的危险带到眼前，让你的身体对未来的恐惧起反应，然后也让你的身体对过去曾经经历过的一些苦难或者伤痛去起反应，你的身体就发生了混乱，因为你的身体被设计是只对当下的事情起反应的，你偏偏让它对过去和未来这两个它既无法改变又无法影响的是这个恐惧产生反应，身体就混乱了身体混乱的结果就是你的身体开始进入一种不健康状态的一种潜在的影响。这样的日积月累，这种不经意的行为就最终会导致你的身体会发生一些不健康的一种限制，这种状态赛斯说，我并不是说任何人应该假装不利的情况有时不会存在，或者不会在过去、现在或者未来遭遇到他们。不过有利的事件比负面的事件远为大的频率发生也是真的，不然的话你们所知的世界根本就不会存在，它早就消失在毁灭或者灾难的痛苦挣扎中了。赛斯这句话是说，我不是让你们做阿 Q， 不是让你们做鸵鸟，把脑袋扎在沙子里，不去想未来的，或者是忽略这些困难或者这些不利假装看不见，没有困难没有事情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不是这样子，是看见这些东西，但是会相信还有更好的事情的发生。眼前事情的发生就发生了，但并不意味着没有未来更好的事情的发生。这一点赛斯想让我们强调的就是不要去担心，但是并不意味着就假装视而不见眼前的这些困难。困难的存在是客观，是我们眼前的事实，你的身体会对此有反应，但是你要做到的是要坚信未来还会有更好的事情好事发生的概率要比坏事要大得多得多这才是主流的所以并不是说忽略这些眼前的困难以一种基本的方式去沉思可悲的未来与自然的目的是相反的，因为所有的自然都在未来是受到保证的前提下合作的他说你去想未来是非常是与自然之道是完全相反的你这个沉思可悲的未来就是特别可笑的一种行为。我们都知道杞人忧天这个笑话，这个成语，我们现代人多少人在做着杞人忧天的事情赛斯再次把这个东西提出来，但是他给我们讲的内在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未来是在被保证的前提下合作的我们万事万物都是合作，什么合作？对未来是有保证的等于说宇宙和自然许给我们对未来的一种乐观的结果，而这个是得到保证的。
你越相信这一点，你的未来就会越美好。自然的每一处都充满了许诺啊，就是大自然的许诺，不仅仅是存活的许诺啊，不是让你仅仅活着的许诺，却是美丽与成就的许诺。这段话说的特别的美啊，不是仅仅让你活着，还有美丽和成就啊。比如说最简单的例子，我们看在《神奇的地球》那个纪录片里头，我们大气的氧气一直保持在20.95%，多一点不多，少一点不少。氧气太多会容易引起森林大火的自燃，就是当一个气体中的氧气含量过高的话，它自动会燃烧。这种过高的氧气含量引起过高的自燃频率的话，会让地球上到处充满了森林大火。氧气浓度过低，人类就会不舒服啊，就是低于人类需求所需的这个点。所以说这个20.95氧气含量精准的维持在这样的一个比例上，人类科学家是百思不得其解啊，百思不得其解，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啊？这个浓度不高也不低，精确在这个小数点之后2位数上啊。如果从自然的许诺上你能够理解了包括很多东西啊。如果你看过一个电影叫《神奇的地球》纪录片啊，我们曾经带着大家领读或解读过这个纪录片，你就能够理解这个世界是多么的神奇。我们人类活在这个蔚蓝色的地球上是多么神奇的一件事，比你买彩票连中10回的概率都要低。但是这一切的神奇就是如此的发生了，那我们只能感叹这是大自然的许诺，这是大自然的恩宠，这是大自然的护持，否则就不可能有我们这个世界。如果你坚信这一点，那你对未来还有什么可以担心的呢？再一次的，那个深刻的许诺感是天生就在身体的每一部分里就有的，你不用后天去培养它，你只要把你那些不必要的恐惧和担心拿掉之后，这种许诺感你是能感受到的，你是能感受到大自然对你的许诺的。它激发了基因和染色体，你看你的底层进行它们适当的活动，并且促进乐观、蓬勃生机和力量的感觉。在你身体的每一处，这种天生的这种许诺，自然界对人和未来共同合作的许诺，对未来一个乐观的许诺，你的身体的每一部分是能感知到的，甚至你的染色体、你的基因、你的激素都能感受到，他们会一起做适当的活动，然后他们能够共同促进一种乐观的、蓬勃生机的和力量的这种感觉在你体内升起。这一切都是自然而然发生的。很多跟我们学习了赛斯资料的人，体内都会生出非常强的力量感。很多参加了我们线下课的这些小伙伴你可以看到他们的分享，他们都毫无例外的找到了那种内在的力量感，他们变得更有信心、更喜悦、更强大。而这一些的发生都是如此的自然而简单。再一次的不久之后，我们将讨论颠覆这种美好和创造性的状况，就是当一个人不健康的时候，你是怎么把这种美好的创造性给颠覆了，然后这时候你的身体就开始进入不健康的状态了，你在偏离健康之道了这也是赛斯想从反面给我们讲，但不是现在。赛斯的思想是先给你们植入一个正面的信念然后再去讨论你们哪些负面信念会导致这种天生的你的体内就内置的这些能让你身体自动恢复健康的这种东西。不过在同时，尽可能充分而喜悦的过每一天
想象任何计划或者提案可能最好的结果。赛斯给的建议，最重要的是不要关注在过去或者未来不利的事件上。不论过去还是未来，那些不好的事件不要给他太多的注意力和关注它，只关注那些好的事情，只关注在如何能够喜悦尽可能的充分而喜悦的过每一天。这是我们应该保持的一种心态。然后赛斯接着说评论。他说你自己的一丝恐慌以及鲁伯的忧郁和恐惧，两者都是老习性的残余物，如你俩都明白的。他们俩确实都明白。你们能并且必须信任身体的活动，它自然的寻求满足、活力以及可能的最完全的表达。赛斯说你们必须信任身体的活动，它自然的会寻求满足、活力和可能的最完全的表达。这话说的非常的坚定。对我们来说特别简单，就是只要相信你自己，相信你的身体，完全把自己托付给你身体的意识，让它来自己照顾自己，完全的相信它，不论它发生什么样的状况，你只是体验和感受就行了，永远不要为它的这些症状和状况而担忧。你要相信它，有些是它必然的要经历的，有些是它需要体验的，有些是身体的一个过程，而你没有必要去放大、强化恐惧这些身体的一些感受和体验，它只是感受，只是体验。你只要相信身体能够照顾好它自己，只要坚信这一条就够了。然后他接着说一个极重要的观察，鲁伯有个含义极佳的梦，在其中他看了一栋可爱的木刻和宽敞房间的美丽的老房子，而决定搬到那个房子里。虽然他是在一个先前几乎被废弃的区域里头，指出他的确由他气绝的信念上升到一个更大而宽敞的表达区域里了。然后罗说昨晚真还没有告诉我这个梦你看真没讲，赛斯都已经知道真昨天做了什么样的一个梦在梦中，真在一个废弃的周围一片废墟的地方找到一栋老房子，而且是非常漂亮的，带着可爱的木刻和宽敞房间的美丽的老房子。而真决定要搬进去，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真从废弃的或者是从已经气绝的这样的一个环境里头，重新有了一个要住进去的一个家的感觉，要长久生活的概念，也就意味着真已经抛弃了他旧有的对未来生活不抱有任何希望的这种底层信念。所以说你从这个梦里头你可以看到，真不论他嘴上怎么说，他心里对未来其实已经放弃了用赛斯话叫气绝了。他不相信他能走出医院了，他不相信他的身体能够康复了，他不相信能像正常人一样生活了，这个是他的底层信念。而他这个梦，赛斯再次强调他为什么在真没有讲的时候主动提出这个梦来，赛斯就想通过这个梦来强化一下真的表层信念，就是你已经可以站在旧有的信念的废墟之上，建立一个崭新的信念，开始一个全新的生活。即便这个新的信念就像这个房子一样，是建立在一片废墟之上的，但它依然是个美丽的房子，而你根本就不在意它是否是建立在一个废墟之上。这是赛斯对他的梦的解读。他注释当真做这个梦的时候，我在星报上读到了一篇文章，意思是说靠近阿尔梅拉市中心，包括我们曾经住过的西华特街458号的公寓的房子，已经被纽约州指定为一个历史保护区了。我本想留下那个文章，却搞忘了。我想那个区域是被华纳街、西生平特街和教堂街所包围，
再回向到市中心的这样的一个四方的区域当中去。罗说，当真做这个老房子的梦的时候，他看到一个新闻报道，说他们住过的那个区域，那个老房子被纽约州划定为一个历史保护区。所以说，直到今天，如果你按照这个地址去到埃尔梅拉市，找到西华特街458号，你仍然能够看到那栋公寓矗立在那儿。那个就是真在将近70年前曾经生活过的地方现在是60年前60年前他跟罗生活过的那个地方，那个公寓你可以我不知道还能不能，他那个地方是变成了一个博物馆什么的等我回到美国，我去看一下那个地方我们实地去探访一下那个地方现在是什么样的一种环境了对，那个地方就是真和罗曾经居住过的地方他说，的确，我也许会，也许不会回来，再一次的按照我说的那些节奏，但要知道，我就在此，并且是可以接近的。他说，赛斯，谢谢你。4点35分，然后他说，你愿意说一点有关我近来关于亲职的感受吗？就是罗说，你能不能评价一下我最近为什么特别喜欢小孩，为什么总有一种父母的感觉？亲职的感受就是总有一种当父亲的感觉赛斯说，让我们休息一下然后真喝了姜汁汽水，吸了几口烟。如果你没有问，他也将对你的亲职问题说些什么的真说你不问他也会说的。他说，我们谈到好奇怪，还没有人来量过他的血压和脉搏，如果没量也没有什么大不了。在4点40分继续没人打断他们。然后赛斯谈关于罗为什么会有父亲的感受的文字内容。他说，如果你检查你对父亲的这种感受的一般的感受的时候，你将明白他们与你对你的绘画以及我们目前所做的工作，就是传递赛斯资料所抱的感受所怀抱的感受有着惊人的相似之处。他说，你看到别人的小孩就会有一种当父亲的感觉那种疼爱和喜欢。他说，那种感受和你对你的画，就是你做绘画的这个工作，对你的画和你对我们正在传递出来的这个赛斯资料是非常的相似的，只不过这些焦点是不同的为什么焦点是不同的？一个是对孩子，一个是对画，一个是对我们正在传的赛斯资料。你俩的确是一个惊人的工作主体的父母从某种角度来说，你们是工作的一个父母你们没有生孩子，但是你们生了很多作品出来切是所有不同年代无数人心灵的父母这句话赛斯直接洞见了这个赛斯资料对后世人的影响包括对未来我们在人类文明的未来的发展当中，今后一段时期都会产生其深远的影响。对，所以说他这里头说了，是不同年代无数人的心灵的父母这句话非常的中肯，就是赛斯资料就像很多人心灵的这个父母一样他抚育了一个一个崭新的心灵他说，不过你们已经搁置了一个传统家庭的想法，就是你们没有去想成立一个有孩子的这种传统家庭，如那晚上你的车子梦所象征的那个车子的梦，一个美国家庭3个小孩5口人，是一个典型的美国家庭的传统的家庭，而你们抛开了搁置了这个传统家庭，你们去生产了很多传世之作而这些也是你的孩子你们实际上以一种家庭交换了另一种家庭以生这种孩子的家庭代替了生作品的这种家庭。不过那也涉及了同样的亲职，亲职这个词就是作为父母的这个体验就是作为这个
英文叫 parents， 这个 parents 的这个感受和体验，却是心灵而非物质的亲职。你们是心灵的亲职，就是你们是心灵上的父母啊，而非物质上的父母。你们收到的信往往就像是孩子写给他们父母的信啊。赛斯这句话真的非让人感动。他说你们出版了书，你们抚慰了无数人的心灵，而这些读者给你写的这些信就像是孩子长大以后写给他们父母的信是一样的。然后他说我猜到就是这样了啊。真停了一会儿说，就是赛斯的资料已经传完了。他说好的，谢谢你。在4点45分的时候，我读此节给真听，我告诉他他是如此的精彩，真的这一节里头很多精彩的内容，尤其是最后这一段。他说我将做一个副本放在我写作室里面，我在6点55分再读一次给真听。你看他兴奋的不行，他连读了2遍给真听啊。自他结束之后，我一直想着他啊，他一直想着赛斯说的这段话啊。他说我告诉真，我们必须遵行他，我们一定得丢掉一切而相信我们的身体，别的都不再有意义了，这才是我们未来的钥匙。就像我们经常说的一句话啊，与其预测未来，不如去创造未来。与其你担心未来的身体，那你不如从现在开始创造一个健康的身体。当然，真赞同了他的观点。他说他明天就要开始第1天全新的生活，而由那一天开始，相信他自己的身体，不留住在过去，而让未来持一个开放的态度。我告诉他，他是容易的，而我们必须始终如一，永远不要再忘记他了。他们曾经忘记过啊，那么偶尔失足一次也没有关系，但我们的成功部分得靠永远将这简单的目标记在脑子里，放在眼前。他说我们要想成功，就只有一个办法，就是把刚才赛斯说的这些简单的目标，这些简单的事情做好，放在眼前，每天时时刻刻提醒自己，按照赛斯的这种建议去践行。这是他们目前唯一可以实践的东西啊，这是他们唯一的办法啊，所以这是他们俩下的一个决心。所以说，虽然最近这几节课都非常的短，但是却非常的有力。他们直接激发了真和罗对于未来生活的信心，也让他们痛下决心，跟过去的旧有信念一刀两断啊！他们俩是下了足够的信心的啊。好了，看最后，他们说在今天晚上啊，真在卡奥的帮助下9点45分打电话过来，当我正在结束此节的时候，外面冷极了啊，这个都不重要了。关于这部分的内容，我想可能会对有些人有很深的触动。我希望你们把赛斯说的这些话虽然都很短我希望你们能够抄下来，真正的领悟这话背后的那些深刻的含义，真正的把它当做你的生活的准则去践行，而不是当做一种什么名人名言心灵鸡汤放在那里。你真的要相信它，就像相信你的生命一样。你真的要相信它，就像相信太阳每天照常会从东方升起一样。如果你能做到，你会开启一个完全不同的人生。如果你现在在健康上有任何的问题，你如果照此方法去做的话，你会得到神奇而不可思议的结果。好了，关于这部分我们就介绍到这儿。最后谢谢大家的收听，祝大家都有神奇而美好的一天。